哎呦，那个感情特别赞啊，那对，然后那个感觉特别不一样，当然，然后呢，有当时哦，那那有时候我们都有那个什么倦职业倦怠啦，然后都会想说我们离开这个行业一阵子哈，然后可是又会很想，对不？干没？不会吗？你不会吗？我还好。你还好啊？你这无情无义无悔无目屎目汁啊！哪有啊？人爱每一个人都嘛安尼哦，咱是直接在这个行业久了，对不？大家都嘛有感情安尼。啊，我等下拢想讲，嘛过来吼，我拢会想讲，想要去做什么工作安尼。啊，对啊。换一换又换回来。啊，对啊。哎，不，就是安尼啊。所以呢，我们也兼其他工作啦。会兼着做安尼啦。对对。因为那些真正是职业倦怠安尼。有时候就是今天要工作呢，开始时间搞。差不多在六点要出门了，五点就开始爱困了，对吧？都买安尼，你买安尼吗？不是跟他过年吗？我有今天是哦，明天要工作，我今天就开始无力了呢。就是这里会痛，那里会痛，安尼吼，就是啊，唔多听个舞台电视剧，又不会了，又不会，然后就看到好朋友啊，然后看到熟悉的人啊，那个感觉又回来了，对吧？对呀，所以你看嘛，这是个快乐的场合，快乐的工作，所以呢，欢迎常常回来，好不好？好，来来，阿金妈来继续过来，给咱带来好电话，谢谢雅珍回雅珍来，来，非常好听的歌曲，一起欣赏曾雅文小姐的歌曲。好，来，曾雅文小姐的歌，老师，那个。Yeah. 来，阿芹菜钢管秀，我们那边没得敢停止了。嘿，哥。大探亲，谢谢哦！今天你刚拿白来在睡。